最近这个天气真的非常寒冷，各种呼吸道疾病进入高发期，因儿童免疫力比较差，更是重点易感人群。一旦被感染，不管是普通感冒，还是流行性感冒，还是支原体肺炎等，都会出现咳嗽、发烧的症状，这是让家长很头痛的事。今天分享一款食疗茶饮，可以止咳化痰、清热解毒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几片枇杷叶，枇杷叶尽量用老一点的叶子，采摘回来一定要把叶子上这一层毛茸茸的洗干净。清洗干净的叶子，用剪刀把它剪成小块。接着再准备几根葱，我们只需要用这个葱白就可以，这个葱苗就不用。接着再准备一个橘子皮，这一款食疗茶饮是小时候父母很经常给我们煮来喝，而且效果也比较好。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上15分钟。煮好之后加红糖或者冰糖，咳嗽很浓稠，那个痰很黄就加冰糖，咳的痰是稀白的就加红糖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